好，那个各位产业先进们，大家午安，大家好哈，我是郭秉成，台湾人工智慧学校来跟各位谈一下人工智慧在机械设备跟基础加工业的这个应用与机会。那我相信等一下当然就是在座可能有人有听过 AI 或是用过一些 AI 的那些产品，那我想就是等一下呢，就是前面的部分我会带的稍微快一点，那等一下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些实际上的案例哈。那这是我的简单的介绍。那我们其实现在我其实就住在台中，那所以如果各位到时候有需要就是人工智慧这方面的一些咨询啊，或者说想要来人工智慧学校上课，都可以找我这样子。好，那前面先讲一些背景哈，我觉得会讲比较快。好，那如果大家有在用网络的话，应该很清楚知道说，其实回归到大概1998年、99年的时候，那时候我们看到的网络其实还用拨接的，是不是速度非常慢？可是呢，你可以发现说它的这个进步，就好像说当时只要是卖这些像我们叫说数据机啊或网路线的，它可能是最夯的啊。然后后来到了大概2000年左右，有一阵子是所谓网络的泡沫化啊。那后来又到了这个2007年的时候，开始有这个智慧型手机出来之后，智慧手机出来之后，你就发现说，哦，这开始大家已经慢慢都会发现说，哇，这个每个人对于网络就越来越熟悉，甚至它是网络的原生代。那接下来就会发现它逐渐的普及化，一直到现在人手一只手机，甚至还不止，甚至还不止。你可以发现说，我们光手持装置有手机、有 iPad、有各种，但你可以发现这个轨迹呢，一开始我不是在告诉说网络是什么，是回归到说一开始赚钱的是谁？卖铲子的，卖铲子的，也就是说卖那些工具的。现在人工智慧一开始也像这样，一开始也像这样。你可以看到像辉达、NVIDIA 他们现在像 AMD 他们都是在卖铲子的。那这个路径呢，好像它会一直跳哈啊啊啊，它会一直吸引到眼光，注意到技术变现。所以各位如果有熟读历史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些事情是一再的重复，一再的重复。也就是这件事情在重复的过程中，如果你是投资者，你就会按照这个历史的轨迹走。那它还没有真正的，还是这个怎么应该说出生段啊？出生段并不是这个已经到了成熟饱和，还很早哦，还很早。你可以看到网络从2000年，现在2025年，这个25年里面发生多少事？可是呢，AI 的进步的速度快到你很难想象，尤其是如果各位印象比较接近的时候，2022年的11月30号，ChatGPT 正式公开发布到现在不过才2年多一点点的时间，你的生活就产生翻天覆地的变化。所以很多人在提到人工智慧到底是什么，其实你不用记太多，你就记这3个字就好了，4个事情好了：资料、算力、演算法啊。如果各位有在追新闻的话，过年前跟到过年后，大家一直在追那个中国的 DeepSeek，对不对？那包含所有的政府单位也全部动起来在研究这件事情。我相信记者应该也很忙，每天在营这些事情哈。那很多人说，那距离我们机械业很远，其实不远，一点都不远啊。它其实就在你家门口，随时只是要开门不开门而已。只要记住前面这3个：资料、算力、演算法，最后面一个什么叫人才？人才是基础。所以如果你没有人才，以上3件事情都是白讲的啊。但是很多人说，那我是不是从现在开始出了这个门之外，赶快去问问有没有那个 NVIDIA 的朋友或者谁可能买那个 GPU？ 其实不用，回去先整理你们家的资料。好，这件事情最重要。各位的资料都在自己的宝库里面。好，这个宝库呢，其实很多人都认为说，问到这些物件，那我下面了不起哦，很了不起，因为那些东西是你家独门的，可能是你这个行业可能40-50年、50-60年的，但你如果没有经过整理，就是一团废纸。甚至它还没有变成数位化之前，它也只是堆在那里，静静的没有办法发挥作用。所以你这坐在金山上面，却不知道怎么利用它，这件事情最可惜。好，那人才呢，也是一件非常关键的事情。如果贵公司，很多人认为说，我是不是从现在开始出了这个门以后，就要赶快贴104或111的广告，要去找所谓的 AI 工程师或资料科学家？不是，绝对不是，而是在座各位，你们要具备 AI 的素养。等一下会不会讲到，如果你这个产业的专家具备了 AI 素养，你就是人工智慧的人才。这个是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要跟大家沟通的这个道理。好，那产业是怎么样看待 AI 的哈？下一章，
好，其实这个就讲到历史哈，我还是喜欢讲历史。任何历史的巨大改变都是来自于通用性技术的突破，大家同意吗？就好像以前有那个当轮子发生的时候，就发现人可以从 A 地移动到 B 地了啊，他开始不用自己都靠人在那种可以借助野兽去拖着轮子往前走，然后后来又发生了这个印刷术，开始有文字印出来哦，大家可以看报纸、看杂志，然后又可以有铁路，哇，这个可以从这个城市跟城市之间的距离就变成不是这么重要，而且一日就可以到达。到现在有电脑、网络，到现在有 AI， 你有没有发现这每一件事情都是通用性技术的变革？在这个通用性技术变革，通常就代表了很多的商机跟生意机会。所以即便我们是机械设备跟基础加工业，遇到了这个 AI 这个浪潮，你一定要认真的去审视它跟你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好，那绝大部分的 CEO 我们现在讲，这是2024年就是去年刚过去的去年好。2024年跟2023年，其实大家在谈这件事情，你可以想到说，刚开始 ChatGPT 出来的时候，很多人就说：“我玩玩看，我发现，哎呀，这个东西不准啊，这个东西这乱讲。”你可能发现很多次。然后，我记得2023年的春节，很多人说他完全没有美术天分的。我认识很多企业界的朋友，他说他那一年的春节做最爽的一件事情，就是一直在画贺年卡给他朋友，用那个 Data E 或是用各种那个 Stable Diffusion 画给他的朋友。可是你可以看他说到现在，大家谈的是什么？上面英文字很多，直接看重点。他们在谈的是代理人工智慧。什么叫代理人工智慧？例如说，我跟杨老师都各代表这家公司的 CEO， 我底下的这些工厂里面的这些设备，是它里面都配备了人工智慧，它就像是我们两个的助理，它可以自己两个对话。简单讲就是这样子，而这个就变成2024年 Q4 的新话题。那每一季当现在 AI 的进步，你可以发现说，它每一季都有新的话题。我们常常去追踪它的新的话题是什么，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它在极少的人为干预下自主做出决策。这可以发现说，以后各位设备的机台跟你的或者是你供应商之间的，例如说报价，你是不用人去做协调的，你的速度会快很多好，那这里面代表什么意思？就是这件事情就是科技变革代表工作的边际成本下降趋近于0，也就是生产力会大幅跃升。各位在自己的公司里面，你会发现好像还是有很多就是内耗的情况，而这个内耗的情况就需要透过精实先走在前面。如果你精实没有走在前面，会继续内耗，而且会耗得越来越厉害。而且你会发现，尤其如果各位是决策层或是公司的老板，你会发现，极胆的，你认为应该至少有90% 的 feedback 回来，其实只有60%，然后你最后发现说，其实你要你要得到那个至少90%的结果，你可能要丢出130这你可以发现说，如果你可以让这个工作的边际成本直接跟下降到0的时候呢，你可以发现你的生产力会提升。那我们来看一下 AI 在机械设备跟基础加工业已经有哪些应用。我现在讲都不是国外的例子，通通不是国外的例子，通通都是你身边的例子现在开始讲就是说，其实如果在我们制造业来讲，我们都会谈智慧制造嘛。前几年大家讲工业 4.0 这件事情，可是事实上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根本在做什么，就是弹性决策。弹性就是台湾中小企业引以为傲或是最有竞争力的地方，因为它够弹性。可是它因为够弹性是，如果我们当时公司还是一个不是很大规模的情况之下，靠老板一个人，他可以用他的卓越的脑袋去变动很多事情。但是如果今天公司要成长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人是有极限的，他就没有办法用很单纯自己的这个我们说的经验去做这件事情，所以弹性越来越复杂嘛。所以如果越来越复杂，某一些规则其实可以靠 AI 来协助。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你看到蓝色这些东西，通通都是可以透过 AI 来协助。等一下会讲几个例子好，那这已经是在智慧制造上面的一些应用不管是这个故障预测、瑕疵检测、预测品质。这个呢，如果各位是人相似，贵公司或者是你的客户或是你的供应商，已经或多或少都有用这些AI 的这些技术包含像是瑕疵检测这些，一定常常看见。
好，一定常常看见。但是你会想说，那这个好像要另外加钱，是不是很复杂？往下看，这个呢是去年已经在做的，就好利辉嘛，那可能大家已经有人知道，因为在座都是机械业，都会知道，同行都会知道，他们其实热补偿，我相信各位其实也知道，机械应该很多人都有做，好，热补偿的这个部分，我要跟各位说，它是结合 IoT，就是我们说的那个物联网，就实际上他们在公司开发，那实际上他们也做得很好，已经打进到半导体的供应链去了。那对于机械业来讲，现在其实很努力的都要想办法，就是看能不能有机会打到半导体的供应链里面去啊。那政府也在协助这一块。不过呢，在走进这一块之前，你要先让自己变强。如果你自己没有变强，那你要让半导体的这些我们说的客户选得上我们台湾的产品，其实就比较困难。所以一定要先让自己变强，能够进到那个拿到那张门票。我觉得拿到门票非常重要，因为大家都知道说，半导体虽然它够严格，但它也你只要能够进去，那就代表说一个比较长期的合作，我觉得对各位是好的。好，那这是另外一个在好利辉在做的一个智慧刀座的设备健康的诊断系统。这个呢也是对不起，也是实际上也做过了。那这个呢，坦白说都没有很难，都是在台湾里面自己我们就做得很不错的啊。这个也帮助他们拿到不错的单子啊。所以在这个 before 这个之前，公司的体质一定要先改好。所以呢，请务必要跟紧这个工会以及这个晶石制造的这个脚步啊，甚至晶石研发也可以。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其实回到这个根本点，这种预测性维修，其实在谈的是什么？你要资料获取、萃取之后去做演算，然后去看出它的健康度。好，那我们等一下会讲到一些更有趣的案例哈，然后来辅助这个，不管你是那个机器旁边的工程师去做这个故障诊断，也就是帮助老板说什么时候或是什么时候要换刀啦。啊，这个事情是这个我们可以让大家看哈。那另外这个呢，是另外一家公司这家做放电加工机的啊，他做的是什么？就各位如果做设备也好，有时候最伤脑筋、最讨厌的就是这个如果需要维修的时候，你可能就要派工程师出去，或者是你产品设备到人家家里面的时候，对方如果使用上面有一些 trouble 的时候，你要怎么样能够尽快的回复他？所以他们自己也开发了这个故障排除的 AI 聊天机器人，就把他们公司的 menu 喂进去，好，喂进去之后呢，然后这实际上在这个运作的里面，你可以看到它结合了维护的机制，以及呢就是让客户在使用的时候可以询问，就是说，你这个历史资料里面，它后端可以串接到它相关的 spare parts 的供应商啊，所以呢，各位，它刚刚已经结合了两件事情，一个是我们说的前面的决策型 AI 跟这个生成式 AI 都用到了，好，你还会觉得它离你很远吗？其实不会，它其实已经很近了啊。好，那这个呢是另外一个例子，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影片哈，这个是台中精机的，这个是做那个铝轮圈的轮框啊。如果各位有印象的话，这个轮框哈，这个轮圈这个气嘴哈，气嘴其实在铸造它只是打一个点上面啊。传统我们都是用拍照啊，可能就这个工程师在线边拍照。可是呢，其实通常都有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通常在拍照的时候，那个环境那个光线其实并不是很好，所以你拍出来的效果也不好，所以再去给它辨识的话，效就更不好。所以常常就是说拍的不好，然后呢，环境不好，拍的不好，最后结果出来也不好。所以到底这个呢有没有辨识到，其实不知道。好，其实不知道。那其实这个定位其实对做轮圈还蛮重要的，好，还蛮重要的。那当时人工智慧学校怎么样帮他做这个 POC 呢？其实传统工厂就是很容易受到光照的那个光线的影响嘛。在这种轮圈厂里面，通常就除了光线不是很 OK 之外，可能附近脏污的地方也比较多啊。那你就会发现说，传统的定位方你会觉得，好像没有 GPU 也可以定啊。但各位，你这个轮圈有17寸、有18寸、有19寸，每一次可能如果用传统照片，他其实之前也有想过说，是不是我们就过那个叫 AOI，就半导体在用那种 AOI 去做。但是
那个 AI 的效果呢，反不如我们今天透过 AI，我们用台湾自己发表的，就是当时是 YOLO V4 了哈，中研院开发出来 YOLO V4，现在是 V9 了，辨识率高达95%，而且没有轮圈大小的限制，没有轮圈大小的限制，17、18、19寸，辨识效果一样好。所以各位就是怎么一直这样？好，那这是另外一个瑕疵检测，刚刚是物件辨识是瑕疵检测，这是烤漆。好，我相信各位一定也有你的这个产品是需要烤漆，或是这个本身就是在帮忙做烤漆的。那这个投入 AI 的动态钣金的涂装制成的瑕疵检测，准确率也蛮高的啊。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说，其实检验人员，其实我们说哈，你一家公司里面检验的人员，其实说实在，他承担的压力蛮大的，因为我们说的品质失败成本都压在他身上啊，检不出来也是他，检出来也是他，还蛮倒霉的。可是如果这个透过 AI 可以辅助，他最后只要做一个 final check， 你就不需要这么多人。OK， 好，那这个呢，其实我们在看的就是检验跟测量的预测，其实跟等一下跟讲的东西有关，也就是说，你每天要验的成品是个数有限，所以你没有办法掌握到生产上的波动，所以你把那 LAB 值预测出来的话，你就可以掌握产品的品质。那掌握产品品质一个很关键重要一点就是，不管你今天是做机械设备，或者是最后做加工的，你做加工的，你就比较容易知道你的品质可以维持到什么程度。可是如果你做设备，你可以 commit 你的客户，这个东西是到一定，你只要维持到一定水准，你就不太需要做更换。所以这是都互蒙其利的哈。那接下来这个是去年我们在各位今天已经是2月12号了嘛，我们再过1个月不到1个月就要机展了嘛，对吧？台北就有机展。这个去年的时候，人工智慧学校跟台东精机一起在机展上面发表的，就是 AIVM 的加工品质预测系统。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风火轮计划。这个风火轮计划是人工智慧学校大概在2022年的时候，跟逢甲大学还有台东精机一起合作的。所以产业的实务问题是这样，加工人才的其实培养不容易，刚才前面已经有讲过。我们都会发现说，这里面还包含说刀具的寿命判断比较早换，当然也可以，但是就是刀具本身的那个成本就上升。可是比较晚换，就代表说有可能是 NG 的品质，所以你不可能说做一设备商不可能一直鼓励你的客户说，就换啊，一直换刀具啊，那个客户会跟你说，这个成本都算我的。可是如果最后有发生的 NG 的现况的话呢，他还会觉得会跟你抱怨。他另外尺寸的检验到底的效度跟精度到哪里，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点。所以因为这样，后来我们开发了这个品质预测的系统。所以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就在这里，我们人工智慧学校跟他们台东精机一起合作，跟逢甲大学一起，那由我们出资，然后做一个共享的平台，然后那个逢甲大学提供软体技术，然后台东精机做产业上的应用。所以这里可以看到说，为什么我们台湾发展这套系统的时候有它的必要性？为什么？如果各位有印象的话，我们大部分做加工业者所采购的机台的那个控制器，其实那个控制器都不是台湾自己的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不管是Kuma、DNG、Moly、马萨克，我们传统都在这里，好，传统我们在这里，好。然后呢，有一些比较好一点的，已经做到了这个振动控制跟加工优化啊。然后呢，台厂这边有一个 gap， 可是你可以发现说，其实机台品质预测像这个在这边，那我们今天是不是有一个机会可以用弯道超车的方法？如果我们今天还是用国外的控制器，但是我们透过那个深度学习的模式，如果让它能够做好加工品质预测，而不是单纯的只是用这个我们说的特征工程的方法，我们可以知道它什么时候可能会坏掉啊。所以你看这边发现台湾的优势，所以资通讯产业跟机械业的结合是势在必行的。而这件事情就是我们怎么样一起往前走，回到最根本点，先把自己的公司根本的事情做好。然后呢，刚刚讲的什么演算法，大家不用担心，资料要自己准备啊，然后人才自己把它培养好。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在去年的时候已经公布。那这个 project 结束之后，其实台湾经济还继续跟逢甲再继续合作下去。然后呢，那天他其实来的还包含了台湾经济自己的厂商也来，但他的客户也来。好，也就是说这件事情不是只要自己做的高兴，是他的客户也愿意支持这件事情。好，
这个是当时做的这个模型哈 ，pre-train model， 这个我们当时都做完了。好，那这是客户的加工场域，好，到已经投入到产线的应用，所以它衍生的效益就是这些，就是它在有效的降低成本，还可以控制它的精度。所以对于设备业者来讲，它有好处啊。它可以跟它的那个客户去做 commit 这件事情，我可以先帮你预测到啊。那对于这个加工业者也有好处，因为这个事情做完之后，它就是说，我至少我可以维持到我的产品到什么样的水准。好，那这里面就是有一些是就是客户了哈，他的客户做了一些事情。好，那所以在座的各位的业者，你遇到这件事情，你要怎么样稳健的开局哈？这是我们企业界常常看到柴米油盐，你永远都在工厂里面都在看右边这一环，可是其实左边那一环是更重要，因为在座的所有的老板都看左边这一环啊。那可是在中间这个过程当中呢，其实就是我们可以去找的一些问题哈。所以推动 AI 这个专案的企业特质哈，其实就跟刚刚前面包含就是那个张常务监事所提到的，老板如果没有亲自下来做，大概是不会成功啊。所以领导者支持很重要，所以这个有共通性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数据管理能力也很重要，另外管理流程也要做重新梳理。来，今天主题是什么？数位化精实。所以这个东西如果没有做重新定义，也是不会成功的。所以 AI 跟这个精实有什么关系？大有关系，好，大有关系。好，那怎么样去计算投资回报？在座老板一定会想说，做这么多，好像要投很多钱，那回报在哪里？其实你就可以看到这张图哈，你一定要在公司里面找对的问题对的问题，而这个对的问题就跟打地鼠一样，打地鼠啊，你看夜市打地鼠，你会发现这九个格子里面好像就是这9个而已，但事实上在企业里面，这个地鼠何其多，怎么可能只有这9个而已？而且它一层一层一层，还有其他的地鼠躲在下面，所以你一定要透过懂得 AI 素养的产业专家，就是懂得 AI 素养的机械业的老师傅去找出这些问题，因为只有他们才知道问题，绝对不是那些 AI 工程师或资料科学家知道问题。大家同意吗？好，对，所以你回归到一个点，洞跟洞之间的连接到底有什么问题？那个就是做完精实之后就知道了，挖出那个问题之后再去用 AI 解，而不是先去用 AI 解问题。好，这个观念很重要。那这个呢，地鼠有大有小哈，要怎么样下手？其实地鼠大跟小哈是要考虑那个80、15跟5的那个比例哈，80%共通性的问题，15%有点复杂度，但是可以透过跟学校老师合作，5%是有机敏性的，自己在公司自己做。所以你用这个比例去抓，差不多差不多。好，那企业会遇到什么困难哈？这个我就不特别讲，看一下这个好了。很多人说是资料不足哈，其实不是不足，是不全。是不全。那第二个困难是，很多人说我在等待一个白马王子或白雪公主来救我事实上没有这个人，事实上没有这个人，查无此人，没有这样，因为那是本位主义，大家都以为说已经有一个 perfect match 的那个 solution 来为我服务，没有这种人那这个是我去年跟数位时代合作的一个 podcast 里面提到，就是老板只考虑这3件事情：提高生产力、改善流程效率跟增加获利他说：“老板，我会考虑其他事吗？不会，就这3件事，就这3件事情。可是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大家觉得 AI 很重要，但是只有不到8%的企业觉得说我要重新制定 KPI， 这件事情就怪了。你要导入新的东西，怎么会没有改 KPI？ 太奇怪了这个这件事情很重要的所以回到这根本点 ，AI 的时代里面，人才还是关键所以这件事情是我们一定会面对的一定会面对的，而且是越来越严重，绝对应该没有回头路了，没有回头路了。好，那遇到这件事情，其实刚刚讲的，他的人才跟你想象不一样，不是说好像每个人都会写 code 就是 AI 人才，不是，是这些都算，不管是转型的产业顾问的、实务教学的、产业法规，这些都算而且这些都是对熟悉你这个领域的人去学 AI 才有用那这有路径对不起。你最怕是把 AI 当做一个许愿池就是当做什么东西都丢进去，什么东西都丢进去，它就一定会生出你要的东西，不是这样，不是这样。好，那这个就是我们在推动的素养工程跟管理及认证。刚刚我们讲的，先从大家有基本素养开始，然后呢，有大概8%到9%去做工程，最后只有1到2去做管理的。好，那这个是我们对，这个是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把这个
拍下来。这个我们3月5号、7号、14、21在我们台中很近，就有这个基础的课程可以用。好，拍完了，好，下一张，好，那这也是我们在推动的，也希望说能够帮助。这我们已经推动了，到现在8年多了，做了很多啊。那现在很多企业都在做了。那最后的重点是这样子，任何企业都要了解 AI 技术怎么用工具，好，怎么用工具。那现在都是只是初升段而已，啊。那这个最重要是说要说数据的资源整合跟人机协作，最后保持终身学习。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各位。谢谢郭博，今天特别把时间，因为我们是想留每一个议题后面先做 Q&A， 免得到后面的时候大家忘记题目了，所以我们请郭博先稍微留步一下。那请问一下，我们现场有没有可以就是有想要提问，对我们产学长做出提问的，请举手一下，然后并且报一下你们公司的大名及职位，谢谢。请问有吗？因为是第一个议题哦，大家都还是有点这个生涩这样子哈，没关系吗？是吗？这样子哈，那确定没有哈？不要错过咯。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是不是我来找请位帮忙好了。我们的李敬胜李总，全球传动李敬胜李总代表机械工会提问，谢谢李总，来我们欢迎李总。谢谢啦因为这个 AI 议题这几年那个我们这个整个产业变革的历程从10几年前开始，大数据的收集，从 Big Data 再来那个一样的进行，还有专家系统现在 AI， 因为目前我们在外面看到的 AI 大部分都是在所应用的比较常看到就是资料处理。快速搜寻资料，如果说用在我们工业跟制造业现在可能大家正在想要尝试是不是可以趁这个机会请教我们那个台湾人工智慧学校的老师就是说在制造业你们建议怎么导入会是比较我们说比较精实的，比较直接的可以给我们的在座的那个生产单位做一个比较好的建议。好，谢谢李董哈。那其实这个是所有业者他听完，大家听完30分钟、40分钟之后，下一步是说，那怎么开始？其实就是回到最根本点，就是公司里面哪一个是真正的痛点，先从那个地方开始调整，因为那个是你最有感的那个痛点，我刚刚前面讲的就是很多时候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那个，我们就讲品质好了，开个玩笑啦，就是有一些公司他都喜欢把那个他最担心的事情写在那公司的标语上面，品质是我们唯一的信仰，那就是他该公司最担心的一件事情啊。这个事情呢，如果这个只是经验值啊，因为以前我们以前我也当管顾好几年了，我们只要到公司看到他标语写出的第一句，通常都是他最担心的事情。那这个事情其实回到最根本点，回归到我们刚才讲的有一张图哈，有一张图，左边是损益嘛，右边是你在公司里面会看到大小事。其实大部分在座的老板们像叶董以前最担心的就是最左边那一张，就是损益。损益是所有老板只看那件事情，可是你损益 breakdown 就会呈现到右边那些事情。右边那些事情是我们在透过现场，包含像杨老师，包含像李顾问这些专家们scan 扫出来之后，问题在右边。可是你要如何 summary？ 等下老板就会问说：好，你要做这个东西，告诉我 ROI 是什么？你只要算回去那个东西，老板就会说：那个可能会是我们最担心的一件事情，因为你真实算出来给他看，那个前跟后他就知道说先从那就开始做。那你有时候会发现说：不会啊，我们公司好像要做的事情要改的很多，没关系，挑出来之后算出来。比大小就知道了，比大小有的时候你会发现他的确也很担心这个问题，但是如果比起那个更大条的比起来，他觉得那我们先做那个比较好。你做出来那个之后，老板说那不然你再去做别的，要不然如果你先去做那个看起来比较 minor 的，老板最后可以跟你说我觉得这个也还好，那你以前做的事情全部都白费了。
哦，在座的老板如果有点头微笑，就代表以前常干过这个事情，就是底下人动了半天，结果人家说这个不是我要的，就叫他回家了。好，这个是以前我们所常常遇到的。那回归到最根本点，你要回到金石的本身，哪些就是不必要的浪费？老板最讨厌就是什么？浪费，没有效率。好，能够3步的就不要走5步，通常是这样子。好，谢谢。